哎呦我的天哪，怎么干这造型啊？喂，没吊起来吧？我说吊不起来，它就吊不起来，这11吨，你赶快拿，你赶快那个落大臂，慢点落啊！现在钩机都翘起来了，慢点落，落大臂，慢点落大臂，落呀，对，落大臂，对，落大臂。好，放长斗，好，走吧，回去吧。